知道君伦在这边享受，给他一个惊喜。回家了，回家了，谢谢。怎么可能？这这个太硬了啦！谁会做菜的人呢？房子打开的时候，一桌满满的菜，那种感觉是让我很感动的。太棒了！太棒了！紫薇，你想要掉眼泪？男的就吃到哭哎，边吃边哭，可是又是很开心。讲起多久没有跟家人一起吃饭？欧巴。